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这下坏了，昨天猜错了。刚才我从那边开过来，从我昨天修车的地方，开过来有大概16、17公里吧。我就听着还响，而且响的比之前还严重。我细听下来，好像是后轮在响，一会儿把它支起来，看是不是后轮响。那后轮响的话更麻烦，还不如没有前轮好踩呢。这地方风也挺大，我想找个背风地方修车都没有。唯一有一个破房子，这个位置，房子里边也进不去啊。房子门前风能小点不？这里边是啥呀？看怎么弄啊？风大就风大吧，就搁这拆吧。吊个车吊个，要万一动不了，好晚上好能睡觉。车里边找了一根钢筋，再做个摇把吧，我摇它太费劲了。还搁上先别个弯，然后我搁脚面筋一磨。试试看好不好用。有点厚啊，给它切一点去。哎，这个好用了，前点分顶一下。还得是有个摇把啊。
车打着转也试试。确定要导航到上次的目的地吗？不响啊！这轮不响，是那轮响。右前轮也不响啊！哎，我靠！不知道哪儿响了，朋友们。我这市区啥时候锁的？我靠！我这市区啥时候锁的？市区响，我说的呢。我哪天挂市区来的？拽小白的车，小白的车那天，我的妈！那我挂市区跑了多长时间，朋友们？哎呦喂！这不乌龙吗？行了，这边肩也不用调了，知道啥响了。还调这个调那个呢？调哪儿啊？绝对是乌龙。这么市区摘了一面，那边没摘，那边摘了，这面没摘，所以说它市区响，市区上有点空转，它嗡嗡响。哎呦天呀！这扯不扯？这个大乌龙闹的，哎呀，没成想啊，朋友们，我就说它这个响声，它不像是轴承响，哎呀，开始录像。见效了，走了。确定要导航到上次的目的地吗？另外，这个车还有一个问题，今天也发现了。这个车原车是带一把1吨插入锁的，但是刚才我试这个后轮的时候，空转的时候，1吨插入锁并没有工作，也就是说，它这个后轮的插入锁应该是被原车主给换了，就是也就是说原来后轮它插入器坏过，坏完之后它换的插入器就不带锁了。没办法，先开着吧。朋友们都修这多少钱呢？我看看，不行，等回家之后，你说朋友们这个插入锁你们掺吧？我这插入锁有必要再去换一套吗？换一套1吨插入锁。一下子一点声都没有了，车里安静好多。脑袋抽啊！那天把小白救援了，太累了，我就忘了摘市区。好像第2天摘一面不谁打岔，我就把直接摘了一面。如果全摘也就没有这个声了。在家跑带着市区跑了200多公里，200多。300-400公里呢，就带市区跑的，一下把市区不得磨坏了。估计是那个半轴那个套管里边缺油了，它才响的。看看这是谁？嘿嘿，看看这是谁？本来我不准备带他的，
切。然后昨天我说我车坏了，家伙的，兰根在哪儿？我给你送轴承去。哎呀，知足吧，有个人给你送，不错啦。好吧，我说那就在家门等我吧。我这个车没坏，我们现在已经马上进那个阿里了，就要进入沙嘎县了。在这加油站把油加满，然后这边有水，把那个水桶水打满。再往前走，进阿里的油价就贵了，在这边油价还算便宜，所以说在这块先把油加满，能省点钱是省点钱呗，要不一箱油差不少钱呢。哎，他那加水快。哎，不出水呀？他这怎么出水呀？要开水泵吗？啊，是水泵。这点快，这太快了，这个，发展就完了。从来加水没这么快过，这太快了。怎么了？哎，从来加水没这么快过，唰的就满了。你那个啥桶啊？你加上吗？加不加都行。我和小白我们赶到了达格加温泉。打好了。有没有？是把它堵上。把它堵上。然后这边泉眼好多，好像我记着机长好像130多个泉眼。看这水喷的。这是一个小喷泉，大喷泉在那边，对面那边是大喷泉。我们想找个地方能洗澡的地方，明天在这支个帐篷让我洗澡。这水是开水，这是开水。今天我们就在这儿露营了，请看下期视频我们怎么洗澡的。